啊，看到看到，你看前面就很树，多少个月前了、啊？两三个月前吧，你看，又升起来了，你看你看又升出来了那些树叶啊，你看哇，一片绿油油的，你看，一片青葱的草地啊，啊，你看全部又升起来了，你看这一棵，啊啊，真的是长草不熟。砍树不除根也是春风吹又生啊，你看对不对？所以啊，古人的智慧啊，古人的智慧啊，真的是难得。哎呦，你看这一棵生了一点点，还没有生出很多哦，这一棵可能营养不良啊，哈哈啊，这一棵可能营养不良啊，啊，它的树根下的土地可能不是风水宝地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古人的智慧也真的是杠杠的。好了 ，OK， 大马翻译仔 ，OK， 即兴的创作一首英语短歌吧。来 ，one two three， music。When the spring wind blows， when the spring wind blows。Flowers and trees, they will regrow. 大马翻译仔是个音乐白痴呢 ，OK， 只是不知道为什么突然灵感迸发出来了。啊，如果姐姐邓紫棋听到的话，哎。如果有兴趣的姐姐请接下去吧，请接下去创作一首完整的歌吧，姐姐 Jam Jam 邓紫棋看你的了。来啊，真的是吧、okay、斩草不除根，砍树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啊，这就是我们老祖宗的智慧， It is the wisdom of our ancestors. 好嘞，这次分享到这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感谢你们，感谢。